屋里的大，那被子都是小的吗？大被子。被子盖过？对的。你盖过都是小的吗？大的。大肯定也有吗？有个。你没挨揍吗？大被子我在盖着。可以试试，我拿时间长，我害怕没有那大被子，我就拿个被子。我有啊。那还被子白冻的，对呢。我有被那。这家中的暖和些，不用暖盖窝的。暖盖窝那都是药买的，那盖屋里都放那个大盖窝。那不是一个床单吗？这肉放心吗？都是能买那个都放那上来。买那个留了饭鞋。可以吃管肉嘛？管肉这盖回来给。那个套路弄个当俩来回换鞋。那换鞋得拆了。那这个被套拆掉都洗了。你这丢着这卖有啊。要的盖屋嘎呗，我盖塞进去，那人有3、4个盖屋嘞。这个盖楼，这盖屋是个大盖屋。这盖楼看看，小盖屋。这是个放的是个大盖屋。这谁个是有打呀？是没打呀？这盖楼这没得2米。要打我别打了，打他越这哪2米？俩都见堂亲，这被子宽些。我都害怕，我给你拿被罩没有那宽被子了，我都那宽的。那叫被罩套这个被子上边，然后棉花被搭上边。这都盖那些啥呀？你冬天就不开空调？俺爷的空调在这儿，肯定塞不得开。这个颜色怪耐脏的。这个颜色耐脏。里面还是灰色的。这块的铺上之后，不用暖盖窝的。说这套盖吧。啊。为啥我听不懂他说的话呀？他说的，你瞅你头的。一会儿我给过西西，我听懂那一句话，其他话我都听不懂。谁给妈妈吃一个？我看谁塞的。咦，好越塞的。俩都是见堂亲。这是一个床单，一个被罩，两个枕头套，一个床单。得铺床单，不铺床单，身子底下是凉的。这边系，还有吗？都有4个角儿，4个角儿都有10个系。这个3件套来回跑的。叠里边。对，里边不要。我给你看一下吧。你变不出来。有人一份蓝。这给你拿的凉席吗？有人凉席不夏天不能这收起来呀。还往这床团掖一下子贴是吧？床团掖一下子，它都不容易跑了，是，咱也都不用老铺床了。你的头大，就是你这头儿你脏骗我。你都专门逗妹妹贴，你逗她。你这咱们铺一边盖一边。不能铺一边盖。叠一点，里边叠一点。就这个搭上边。这个搭在上边。这个不掖的。这个不掖的，就直接搭上边，往上塞成这样，一搭这。这都是那时候买的，里边是加绒的，外边是这种的。对，里边是加绒的，里边也不凉。里边给点一。跟。那面儿，咱之前买是一面绒。但这个软和一，铺这个软和一。哎，我记得之前给咱爷买过加绒的呀，那天还没有卖4件套。那要不箱子都白要了，衣裳装那个袋儿里，放箱子放那个是，还藏好。年纪大了，老是怕找不到东西。找不到。衣裳都放床头。有时的压拿街现在都干找不着，你这弄了耳机系了，放那时候别床上别放纸箱，写纸箱它肥潮。